辉哥呢？看啊，就是你擦东西在这边会擦油，因为要进行刮痧，所以你这样子这样，有没有？这边是顶部，然后你这样子这样刮。我这边很多的地方可以给我看。就是你看是不是顶部？这边周围你都可以刮，好，然后这个是就是那些咳嗽、喉咙痛、不舒服都可以。然后大椎在哪里？大椎在有没有这里？这个这边凸起来一个大骨头，你可以去戳它，你都会觉得说舒服很多的，好。然后呢，就是还有什么呢？就是灸嘛，你就是这样，你看它夹住，夹住了就好像夹住这个皮肉这样，夹住，然后夹住了没有？夹住，然后就拉。如果我们有喉咙不舒服的哈，咳嗽的哈，这边可以夹，旁边也是可以夹。有热气的人，他才会容易夹出来那些沙斑呐哈。